京东好物来加码，破案神速又潇洒。本节目由首次冠名大侦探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零蔗糖好酸奶，探案更出彩。感谢新一代健康酸奶 AMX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兴趣相投就来搜，探案剧情聊不够。本节目由一亿年轻人的快乐星球搜 APP 赞助播出。加入芒果 TV 会员，抢先看正片，尊享超前彩蛋。名侦探俱乐部。东西呢？去哪儿了？不可能立即失踪，难道被人偷走了？脚印很浅，说明作案者体态轻盈。是谁呢？难怪天天喝零蔗糖 DGI 健康还好喝。这是我的酸奶 AMX 酸奶，零蔗糖，畅爽更好喝。大侦探规则升级，奢侈侦探排名榜。本期由代理会长根据游戏结果发放由京东提供的侦探徽章，玩家根据徽章数量进行排位，最终侦探排名前四的玩家将获得本季俱乐部闪耀侦探称号。侦探徽章结算规则如下：单骑投凶时，侦探可在两轮各投出一票，共计两票；侦探助理及其余玩家可在第二轮各投出一票。若检举凶手成功，投票正确的玩家各获得一枚徽章。侦探若两轮都投对，则额外获得一枚徽章。若检举凶手失败，则真凶获得六枚徽章。此外，每期将由内投选出一名 MVP 玩家，代理会长可投两票，玩家每人可投一票。MVP 玩家将额外获得一枚徽章。代理会长作为侦探排名发起人，拥有京东侦探徽章的发放权，不参与最终排名。据民政部数据，截至2018年，我国单身成年人口达2.4亿人，其中超过7700万成年人都是独居状态。预计到2021年，空巢青年将上升至9200万人。而坐落在 M 市中心的天台公寓，以永不熄灯的天台，吸引了众多空巢青年，成为网红公寓。Yeah！哎，小伙来来，走你走你走你往里走往里走啊！对对对，走走走，你看看这些，对对，小狗屋啊，小伙啊，哎，你跟那个真楼主约在哪儿见面啊？我们约在这个顶楼的这个天台见面。哎，你看看，我们走大楼，三二一，哇，这有天台，哇，好美的地方啊！这里是网红天台，很多人来这打卡，是不是？不错。我听说啊，就是这个地儿，尤其这个 GGS 包厢啊，是特别治愈的一个地方，让人心里很安静。哎，这个地儿很安静，就说明在那睡觉，对不对？对。哎，这些都是能让人睡觉的。哦，好像这边是专门治疗失眠的。这个是干嘛用的？这个是用来就是给客人撒胡椒用的，对不对？或者是有人会吃串，给撒一点孜然，然后这么。哦、oh. ，你开脑袋，开点伞。哎，小普，你发现一个事儿没有？请讲。咱俩刚认识就开始同床了，这是为什么啊？这是为什么？这就是这个公寓的奇妙的功效吗？那个真楼主还没来啊？对呀、啊，然后我们去看看他，找找他。真楼主。真楼主应该在的房间是在这个地方，是吗？这个门只有是哇，就这个门吗？因为这个整个这个里头只有栅有门，我好厉害，只有这一个门需要进去是吗？嗯，里面的人听着，大一脚踹开，不许动，不许动，我是你爸。啊，没有。还没有人，敲门，开门呐，开门呐，真楼主，开门呐。Hello。
好。哎呦，我怎么这么好看？哇，你们两位是谁啊？我们两个是你未来的好朋友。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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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记者，你看我有记者证。哦，大记者，大记者，是普摄像。你们来干嘛？我们来干嘛？我们跟甄楼主那个约好时间见面的。对，约好时间不出现，找找他。哦，那你是谁啊？你干嘛来了？哦，我是这儿的住客。住客？嗯。那这个房子有备用钥匙吗？对。有的，但是我没有，我们物业有，我可以帮你打电话问。好，那我去物业。行。你好，物业吗？我现在这个甄楼主的房间需要一个钥匙，然后我们派一个人去取，取完了以后用完还给你。好的，谢谢您。Hello， 大家在吗？因为这里有两个很奇怪的人，说自己是记者，还有摄像。什么叫奇怪？哎，然后来了这个甄楼主的这个房间，当着面说话，然后他不知道找。真的背着我说话吗？有什么事？然后他，你们赶紧过来看一下吧，好不好？你看看我长得修完照片多帅啊！是不是？哎，你真的话不比萨老师少哎！什么呀？萨老师是谁？我你这个人老胡说八道，经常说一些我不认识的人。我觉得你这个人话也很多，真的是这。因为我是记者，我要问出你的这些蛛丝马迹。怎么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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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亲爱的。又来一个女孩，哇！你们两个为什么见面就抱？啊，这是我的闺蜜。冤冤相报何时了？分开！为什么要相报？你想干什么？没有，我能干吗？我一个男的。你是谁啊？他们想开门开楼主的房间，但是没有钥匙吗？啊，这怎么了，李姐？不知道，很奇怪。报！啊，钥匙来了！快！你来了。你来吧，你来！哇，咱们俩异口同声。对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默契啊？哇，这俩这里也值得演这么久吗？这俩记者真表演性出来。这楼长啊！我的天呀！楼长，我的天呀！哎呦喂，甄楼长，他怎么了？流血。各位朋友们，我带你们看一看啊，这就是我们的公寓。我感觉今天肯定有一个大新闻。哎，对，这是门铃啊。好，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这个是我们漂亮的欧好房。你是谁呀？然后这个呢？采访一下，你是谁？是我们的无比田。这个是哎。这个今天的直播到此结束啊！直播是直播什么？告辞。这怎么回事啊？不知道。所以他现在是死了吗？死了吗？欧好房说有两个奇怪的人在甄楼主屋里，咱们去看一眼。没事。哎呀，怎么干嘛呢？这么热呢？哎呀！我死了！专业碰瓷的，我认识这样的客户了。你就是这种专业碰瓷的。我是这样的，我看手部的细节。哦呦呦呦呦呦呦呦！摔了个屁墩是什么意思？所以我们现在是不是要看看他是不是死了？是啊，这他万一没有死呢？还能不能抢救一下？争取一下，好。把人翻过来。哎呦喂！哎呦，真危险！哎呦，你看，血！太阳穴！哦，被硬物击中了。打脸还能打死人呢？哎呀！你这里是不是一个凶手？
你别误会，不是你俩撞在一块儿的吗？你们俩不会是一块磕头的时候磕到了对方的头上？哎，大家都看一看我，我是一个大记者，好吗？啊，然后今天呢，我跟我们叫什么来着？小普，然后呢，来到这儿，一进来就这样了，不稳。大家不要慌，不要慌，不要慌，好吗？永远最慌的就是你。想，我要先说我是谁，我先各位介绍我是谁。刚不是你刚介绍完了吗？但是，像我这么重要的人物，我是不可能只说一遍的，好吗？别跪着说话，好不好？对不起，我这个人就是很高贵。我这个人就是很高贵，就是说我跪着，我要在高处给你们跪下，免礼。因为刚才那个我在这儿的时候，他去取药的时候有两位少女陪着我，所以我们都能彼此作证，我们刚才是没有进屋的，对不对？对。于是乎，我们就来到了大记者念案件报告的环节。那么现在呢是2032年2月10号的中午12点，在网红天台公寓发生了一起命案，死者趴在了地上，头部周围呢都有很多的血迹。疑似被顿悟所伤了，对，目前这个死因是不明的，凶手呢就锁定就是你们五个人，其中有一个人一定是凶手，请你们 introduce everybody 啊。我是这儿的一个租户，我叫何耀耀。您是谁啊？这位同学。我叫张修修，我是这个修理工。这位帅哥在发抖，有点冷。现在我瑟瑟发抖，是瑟瑟了吗？跟我感觉有点瑟瑟的感觉。我是博主，我叫魏点击。哎，这位少女，哎呀，你是卖地砖的吗？还是卖地砖的？卖国际象棋的，你看不出来啊？国际象棋大师，好高级啊！您是谁啊？我是无比甜，我的职业是一个甜点师。好，啾咪。然后，那么你是谁呢？我是房产经纪公司的高级经理人欧好房。这是我们的小普啊，是我的摄像助理。介绍了六遍了，小普他很重要，因为今天这集就靠他了，我什么都记不住。然后呢，我的小普会帮我记住所有，所以说待会儿呢我们要去天台上说一说我们的不在场证明。我们出发 ，Let's go。那么现在进入到我们不在场证明阐述的时候了，对不对？不错啊，我们来挨个来说，你先来吧，看着你这么惨。我是张修修，我是这个公寓的维修工，甄楼主是我的雇主。我有三不，我工作的时候绝不玩手机，我绝不提早下班，我绝不窥探雇主的隐私。哦，这么多事儿啊？然后呢？没有了，我就是一个单纯的被雇佣的关系。我其实来这儿工作只有两个月的时间，只有两个月，去年年底12月才来的。然后该我们甜甜了，用甜点温暖你的胃。用微笑融化你的心。大家好，我是拥有8颗微笑牙齿、106度甜的无比甜，热爱106度的你，把情侣的蒸馏水。哇！而且这一遍给你拍下来了之后，待会儿你还可以看自个儿多丢人，好吧？不用了，这记者怎么这样？没有没有，我刚才介绍的人物自己特别的棒了。然后你要告诉我一下，您为什么要住在这儿？因为这里那个说有永不熄灭的灯台，然后还给、这个、整夜有光，整夜有光。什么叫永不熄灭的灯台？还永不消逝的电波呢？永不熄灭的天台。你是漂泊的人，喜欢固定的光，让你温暖。对，就是这里呢，还为空巢青年提供这个群居的这个生活，我就来了。空巢青年，空巢青年啊、就是大家就是。侦探，哎呀，我这自我介绍那种热情都被浇灭。你真的是，我被你那106度给烫着了，好吗？然后那个他还听什么？听不明白。你跟我们死者的关系是什么？我是他的女朋友。啊！哇哦！毫不悲伤，我真的悲伤。但是我这个人情绪就是悲伤的时候，我是这种反应。更快乐。对对对，用欢乐来掩饰自个儿的痛苦。对，其实我内心已经稀碎了，但是没有办法，你们看不见。我和你大张伟好像啊，大张伟也是这样的一位歌手，知道吗？他是我的好朋友，谢谢，我很喜欢他。喜欢他的歌，他的歌很疗愈啊。这个突然来了一波打歌。那你跟他交朋友是女朋友是交了多长时间了？我是三零年来的。30年，
就是从来这儿之后，然后聊天，不是聊天，慢慢聊天聊好的。就是现在年轻人的感情生活都很进展很快嘛。好，下一位，哎，这位非常优雅的男士，我是一个拥有神之右手的男人。神之右手，这是为什么？这个右手能干嘛？我呢是药到病除医疗公司的一个工作人员。说工作人员是我个人比较谦虚。为什么我说我自己有神之右手呢？因为我是一个非常非常出色的医务工作者。我非常能够在医疗方面、研究方面能够开创出新的天地，所以我的名字就是何药药。何药药，药药，何药药。那你的右手曾经创造过什么奇迹呢？我的右手曾经治愈过非常多的人，跟大张伟的音乐一样，大张伟的音乐治愈内心，我的右手手到病除。哇，左手怎么回事呢？是不是要慢动作呢？不是，跟着右手，左手他谦虚，他把功劳都让给了右手，但事实上他们俩是配合工作的。哦，左手你也棒棒哦，好有哲理啊！这一套开始夸奖自己的左手，太有哲理了。你很棒棒哦。按说你应该是非常有钱嘛，因为你这么有才华，那为什么还要租或者住在这儿呢？是这样的，因为医疗这个研究的任务压力太大了，所以呢，我有一个现代人的通病，而且我这个病还挺严重的，我有很严重的失眠的毛病。所以呢，我在2030年10月的时候，被这个天台公寓的整夜有光的情怀所打动，它是一个疗愈场，它能够给就是孤独的人、失眠的人，还有很多有心理上的一些波澜的人带了一些安慰，我就搬到了这里，成为这儿的一个租户。甄楼主呢是我的好朋友，欧好房。大家好，干什么？醒醒，再来一遍。你来份儿。大家好，我是不卖房就 emo 的欧好房，我来自美好未来房产经纪公司，我是人称 KPI 女王的 Top One 销售。我是2年前在这个城市打拼的飘飘一族，我因为工作压力很大，所以也失眠，也有点焦虑，所以就希望被他治愈，我就搬来了这里。你治愈了吗？关键晚上就能睡着了。睡不着的时候，我们有很多的好朋友可以陪伴大家。我们 GGS 会有一个聚会，我们常常会组织一些局，这个局呢就是一个疗愈啊，然后治失眠呀、啊、互吐心声啊。行嘞，那您那个为什么要住在这儿呢？我刚刚说完。我刚才讲了个寂寞。我什么也没说。我帮你翻译一下，你说他为什么要来这儿，其实你是想问他跟甄楼主是什么关系，对吧？你跟甄楼主你是什么关系啊？是什么关系？我跟甄楼主是，就是他是我们的老板嘛。就是他今天会突然间出现这样的事情，之前有没有任何的一点点预兆？他有，有。哎呦，我痊愈，不愧是药药神医，医学奇迹。你好了，好了，没有没有没有任何预兆，没有任何的预兆。不闹不闹不闹啊！好，到位点击。我是帅度超标，但我不屑靠颜值吃饭，即将成为 M 市头部博主的颈部博主，我叫位点击。好像个 AI， 毫无灵魂，也没有情感。我是 M 市最值得信赖的男人之一。我跟他们不一样，我是受邀来的。受邀嘛，你不是瘦脸吗？然后瘦，不，后来瘦了吗？瘦了。怎么瘦的？这不来了吗？受邀请。我以为你来这里受邀。谢谢。钱梗要扣钱，好不好？朋友都是会补梗的，就是这么好。这期通告费没有了。好。然后，因为我是博主嘛，所以我这个受甄楼主邀请来帮这个公寓做一些推广和宣传。甄楼主既是我的老板，然后也是我的朋友。那你住在我们这儿吗？住在这儿，不然我怎么体验然后宣传呢？你这是每天直播播什么呀？播我们住的这个楼吗？我不光播楼，我也是探店博主。这来这儿是拍这个24小时不灭灯的天台吗？好，你来了多久？我是去年，哎，我把这个证儿啊
发给你们吧，这么问的这么起啊，谢谢你们啊。来了多久啊？去年十月受邀请来的，两个月前，两个月前，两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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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前，这个四个月前。你就住这么一个公寓，四个月给你住不明白。对，就这么一般打卡打个一星期，对啊，对吧就可以了。你这感觉都四个月了，我还探店呀。这个你以这为大本营，你再去探别的店。对。你们的当天发生时间线，时间线啊。我说实话，我昨天晚上喝多了，我不知道我几点醒的。我是在神医和药药的房间醒来的，我昨天晚上在他那儿。然后我醒来的时候呢，不知道几点，但是我当时有听到何耀耀的手机里传来了"下面有请 NZND 上场"这么一个声音。哦，然后他在看演唱会。何医师，何神医，何耀耀，何耀耀，何耀耀。昨晚好感人，已经要哭了。怎么把他灌醉的？昨晚是一个值得回味的夜晚。哦。昨晚。我和张修修怎么了？是这样的，一见如故，我也敞开了我的心扉。确实，我俩都喝多了。对，醒来的时候他说要给我煮点醒酒茶，我感觉大概煮了三分钟，然后就发生了一个小意外，不小心打坏了一个东西，然后就发生了点小争执，我就受伤了。你跟谁发生争执？我当时跟何耀耀，我觉得应该怪我，因为呢是张修修不小心呢弄坏了我很重要的东西，所以呢我一下子情绪就失控了，不怪你。然后呢我呢就动手打了他，不怪你们俩真的。我动。然后打了他之后呢，就是没想到呢就是给打晕了。下手这么重？喝了酒，可能本来就还没迷迷糊，我都有点迷迷糊糊。这里面会有一个时间点。这个时间点是10:25，就是我打他的时候。为什么这个时间点会这么清楚呢？是因为当时早上起来的时候，我就打开了手机看现在最受欢迎的《乘风破浪的姐姐》第12季的一个播出。因为当时是说距离下一场的《红包雨》还有13分钟，那个节目它是一个直播的节目，所以它的那个时间点是准确的，所以能不能推断出那个时间是10:25？因为我回头看后面的写了，对，那后面有它的整个的时间表。这个确实是10:25，然后后来呢我就把这个张修修送到医院去包扎了。然后回来的时候，我们从医院出来是11:10，到这儿的时候是11:35的时候，接到了这个欧的群发的信息，说在这个楼主的家门口有两个奇怪的人。奇怪的是谁啊？是你小奇小怪，你跟我呀。小奇小怪。好，我们进入下一个人的。我是昨天下午3点，然后他那个我男朋友给我打电话说让我准备甜点进行今天的这个聚餐，然后让我今天中午12点送过来。因为我住2楼，他住11楼嘛，我就算了一下时间，我就10:16从我家我就端着甜点出来了，然后我10:34就到了他家。这么远呀？因为那个电梯是2分钟一层嘛，然后那个34到他家之后，我40从他家出来的，然后40出来之后，我11点就回到了我自己家，然后我就没再动过。你见过他呀？我见过他，我给他送甜点呀。哦，34到40。嗯。我们进入下一个人的。好。早上8点起的床，起床之后后来10:40，然后我就出门办了点事。后来回来了以后，我就听到楼上有人敲门，你们在敲那个真楼主的门，然后我就上来了。上来我是第一个上来发现这两个小奇和小怪，然后就给你们发信息了。嗯，就这样。想问问你，你有没有见过他？我见过。你见过？好，那到了我们的点击了，未点击。我今天早上一直待在房间里准备直播，然后10点到这个11:30，我是直播了一个半小时，然后11:30之后，得到了这个欧好房的信息，我就上来看看热闹。你今天见过真楼主了吗？这事儿我不方便现在回答你们。我们马上呢要开始分组来搜查了，一共要分2组。
第一组是我跟普，还有修修跟吴比田，我们四个人一组。第二组是何耀耀、欧好房跟魏点击一组，大家来分头行动吧，来。分头行动，加油！走你。分头加油。分为两组轮流取证，限时十分钟。京东电器品质保障，180天只换不修，每人可进入京东电器装备区，拿取搜证电器，拍摄10张照片。来，我们现在手指要放在这个地方。京东，京东开门。京东，京东。京东电器保证线上线下都能买，这里有很多我们京东的家电。京东电器品质保障。小郭，这是你的新相机是？哦，这是京东送我的新相机是吧？哎，这么巧，这么黑吗？看下边这小鸟，这个是吉克隽逸的手机啊。怎么这么黑啊？啊？哎，这键盘可以啊，这个叫机械那种啊。漂亮。来了，开始了啊！你们要查哪个屋啊？先看看那个大房东。怎么打人打这儿能致死呢？看看鞋。哎，钥匙。你要是嫁人，不要嫁给别人，一定要嫁给我。哎，这个钥匙是门钥匙，你先拿着。小虎好像是厉害了，就是这个房间的钥匙在他自己身上。有人打针楼长的太阳穴，直接就流血而死。我想去耀耀那里。你俩这是昨天打架打的是吗？其实也没打架，就是闹了点小误会。这是啥意思？上面写的什么？想念是会呼吸的痛，思念是一种病。从此，我再也没有快乐起来的理由。这都歌词吗？嗯，这是一家三口啊。这是什么？嗯，医学的。看看抽屉里有什么。我们为什么要睡觉失眠？哎，这是什么？看起来很厉害的样子。哇，何耀耀是博士研究生，这么厉害。何耀耀离开医院的原因是手术中手部无意识颤抖导致病人大出血死亡。何耀出过医疗事故。魏点击2008年出生，他调查过这个。好，我们来看看这个柜。我什么都没有，还眼罩能有什么意思啊？下面有个笔记本。还是你厉害。哦。明明在见男人，还跟我说，这个就是说的是他对吧？是那女朋友。对，你让他听到。什么？没事。什么东西？你好好活着吧，你好好活着吧，这个别跟他一样。没事什么意思？你会伤心的，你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就何苦一往情深呢？就别往这儿看。走，我们去天台吧，先从他这个办公室
为什么都是二月十号？因为二月十号是 GGS 小组成立那一天，对吧？你看这都写一个二月十号。你看这个，你看这个，有十颗药，吞掉之后十五分钟才会死。啊，也就是它本来是一个吃下去能助眠的，能助眠的，但是吃多了会死。红色粉末碰到了微质的液体，它就会散发出一种毒气。你看这上面反正有这么多数字，一二三四，没有五，只有五就破案了，因为他给他下的毒啊。对，我们好聪明，可以了。时间还有五分钟，这下边没有吧？这边，哎，这箱子里有什么？药箱里应该有藏着什么秘密吧？哦，这是什么？哼，我就知道这里不简单。大脑缺氧患者乖乖，现年七岁去世。乖乖，一枝花。再看看，电脑。对吧？看一下。哎，钥匙在哪里？密码。他的密码可能是什么呢？刚才那个7/20/2028/0720，不是，没有我。哦，钥匙。我推测这里都是空的。这是什么药啊？蓝色粉末。哦，吃早药丸。二月十号给何耀耀上午十点打个电话，是未接来电。哎，这儿有一个特别大的时间线，哎，二月十号上午十点半给何耀打了一个电话，然后下一个46的时候有人再给他打电话，就已经是未接了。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是46他已经接不了电话了。那我们去微点击吧。这里竟然有 AMX 酸奶，零蔗糖，好酸奶，探案更精彩。嗯，好喝，甜而不腻，很清爽。AMX， 啊，哦，记忆中重复出现以丈夫儿子早年生活的记忆，28年去世，直播时长最长，粉丝评论一条，博主回复十条，够帅，嗨，哦，这里有个小盒子，这是什么破歌？听起来就感觉这活不了。哦，死者为魏某，死亡时间是10月1日，醉驾。但是他不接受酒驾意外，魏呆呆是他爸，是他爸。
退隐疾08年出生。他调查过这个，他也死了。电脑。哎，京东这个也行。京东超级体验店这什么意思啊？打卡完成。千万不要打开。Hello， 各位美眉们，大家好，欢迎来到直播间，我是微点机，缘分开启就在今天。希望大家平时不要总私信夸我帅了，你们可以多关注关注我的内在嘛。我呢，探店内容播久了，自己都快忘记其实是一个颜值主播。这不，春节假期刚刚结束，最关心粉丝的我今天特意在京东为宝宝们开启了一场复工好物的电器专场直播。为粉丝们送上春节后的第一份温暖福利，直播间内的所有电器都为大家争取到了很大的优惠，有需要的宝宝一定不要错过哦。而且咱们京东电器品质保障，不仅正品保障，还提供特别好的售后服务，180天只换不修，宝宝们可以放心购买。你的时间只剩最后一分钟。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骗局。哦。哎，侦探，10秒，你看这计时开始，十，不是这个翻页的时钟下面有水，零点的地方有红色的粉末，四，就是因为这个时钟它物理上会走，所以这是一个天然的一个定时器。时间到，请离开现场。来吧，我们先来拿我们的探案神器。京东电器品质保障，里面有各种各样的神器，让我们拿着我们的探案神器去好好探案吧。好，那我们分头找吧。好，好，我先去吴比田的房间。哎呀，明信片是我去年冬天看过的风景。未点击，未点击。哎，你跟吴比田什么关系啊？跟吴比田啊？你有给他寄明信片？跟吴比田，我们是 GGS 的会员啊。这么简单吗？那可不嘛。居然有个手机，你怎么不在家？你在哪儿？真楼主，这好可怕啊！精神控制，啊？他的手机就只有一个联系人，谁？就吴比田的手机只有一个联系人，就是她男朋友。这个被精神 PUA 也太严重了吧 ？QQ 的房间看起来比较有故事啊。修修戒酒了，但是为什么又昨天喝大了呢？哎，哦，他有案底。他有这么多格子衬衫，他张修修基本工资零元，加班零元，绩效零元，没有收入啊。他图什么呀？我他家这手套也太多了吧。这为什么还会有撒时装留下来的东西啊？夏夏，这是同一个公寓吗？这高级货，九分巧了，你。爱的魔
转圈圈，想你想到心花怒放，黑夜白天。照片后面如果不写点字的话，对不起我。这，嗯。这么精心的道具竟然背后不写点字儿啊，不整点土味情话吗？分析一下啊，这个是五笔田，它意味着什么呢？他暗恋他，暗恋他，你写点东西嘛。分享的时候也好问你啊。盘点 M 市十大被狂赞的公寓，他是不是看到了这个五笔田之后，他才获700分被清华大学录取。哦，哎呀，哇，我最爱的 AMX 酸奶，那不就是 AMX 吗？新一代健康酸奶，密码不正确。那是什么呢？零添加蔗糖，7.1克蛋白每天。我明白了，他最喜欢这个酸奶。然后呢，现在这个酸奶呢有三个特点：第一个呢，它是零添加蔗糖；第二个呢，它有4克的膳食纤维，还有7.1克的蛋白质。哦，他要来收购这个电台。明白了，他要收购这个，然后呢，他必须在这出点事儿，所以他就把楼主给杀了。压在心头的数字，哦，要有密码，再来找个密码。哎，现在要找一个密码。5块钱如何花3天？3000万内收购就可以获得300万的巨额奖金，压在心里的数字应该是300万，试试看啊，300万，还不是这个密码。哦，发放一次性住房贷款，购置为100万元，压在我心里的数字肯定就是房贷呀，还不是。还有这么多数字都没有把它压垮，欠12万，欠8万，欠4万，欠16万，他还有100的房贷，所以是140万。对了对了吧？哦，开了，匿名邮件，又是他，这个该死的欧豪房竟然还在查我。我一定要杀了他！哎，英文字母的密码怎么猜啊？哇哇哇，有暗格哇！啊，这是什么东西啊 ？M 豆，你的时间还有3分钟。第一个字母是 C 呀，啊，H， 哦，C，
HOC 啊，厉害了厉害了，我能拼出这个也是厉害了。哇，都是我的错，是他太爱我，他有病，这次我原谅他。他应该受到了镇楼主很强的精神控制，这件事情也许会对他的心理造成很大的困扰和影响。哦，我可能找到凶器了。哇哦，在公共区域。有血吗？有。肯定是男生作案吧。啥意思啊？你举不动锤子啊？不是，我举得动锤子，但是我可能砸不了致死，够不着他的头，没有那么大力气，只能打到膝盖，奇奇怪怪的。看一下现场啦，撇清嫌疑的方式很拙劣，感觉。明明那么拙劣，会是我干的事吗？你们不应该来分析一下这些密室的图片吗？哎呦，哟。别假装不看呀，你这肯定是女生干的，男生心思没有这么缜密。神经病，要走这种拙劣路线吗？你俩在这，我到别的地方再去看看。哦，好帅。他又看到啥了？他们不承认。谁啊？他的那个电脑里面有一个文件夹，叫“都是无比甜的甜”。谁？啊，你？我的。对。假装什么？你没事翻人家电脑干嘛呀？啥都没事翻电脑，现在可有事了呢。你跟无比甜有一腿，所以呢，站在谁的立场？真楼主去找你们来了，发现你们的问题。不是，这个是我帮他做的 vlog。你为什么要帮他做 vlog 呢？他让我帮他做。你跟他啥关系啊？他怎么没让我做呢？我是他闺蜜。这是你杀人的动机吗？解密文件。哦，要一个密码。甜是无比甜的甜。啊，他有什么呢？试试看，够帅。这是开了，好无聊啊你，咋了？闹。哦，您说，你知道陈的一个加密文件的密码是什么吗？是什么？居然是够帅。够帅？我怎么这么肤浅啊？你的时间只剩最后一分钟。M 市孤儿院。他在孤儿院被小朋友欺负，然后他认识了两个小朋友，然后他很孤独。镇楼主有偏执人格障碍，这是什么意思啊？怎么了？这里有一块蛋糕，还有一个什么？这不是那个谁甜甜早上送的蛋糕吗？这蛋糕为什么没吃就扔了呢？哎呦，你看那蛋糕什么颜色的？是不是那块？为什么会啊？就是他。对，来，我拍个照。他们俩可能在这吵了一架。然后呢？然后把他杀了。哇，睡得贼好。天哪，这里面好多那个红色的药粉，然后有茶。啊，这不会是被毒死的吧？你看，红色的茶水。有茶吗？是啊。有味吗？十秒钟计时开始。快快快！十、九、八、七、不得了，七、六、五、四、三、二、一，时间到，请离开现场。走吧，咱们。根据收集到的线索完成推理。哎呦哎，真相的味道，真相只有一个，对不对？只有一个，
我们先把它贴起来。它应该是写一个真带，嗯，把这俩女的贴在这儿吧。行。他跟他是相好，对不对？对。他跟他说不清楚道不明的，然后他跟他是蜜，但是他好像跟他也好，对不对？这个是有迹象的。他们可能还有关系。他跟他什么关系啊？他怀疑他，对不对？他有雇过侦探去。我还怀疑你呢。你看他们有什么那个就是确凿的他们俩什么关系吗？没有。没有吗？你不是说你不是这么好的助理，你怎么不知道？你一定知道，我相信你。我一定知道。我一定相信你哦。自信起来。我自信起来。他们俩什么关系？他们俩什么关系？不，一个姓何，一个姓甄。啊，甄合适吗？没有，甄合适。然后呢，他不知道，这个人是个最大的疑点。雇主。他是什么？他们有一个 GGS。对。我们现在，我感觉我们这个案子已经破到只有0.4%了，然后呢，马上就可以到一了，好吗？对。来吧，都来吧，快活呀！好的，感谢各位的参与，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投票是的，是的。为什么要莫名鼓掌？因为我们要给自个儿打气，因为我们要建立我们要说话的信心，好不好？因为侦探感觉刚才进行了一个非常愉快且高效的一搜，对，看出了我，而且做了一个很棒的这个线索梳理。我个人都甚至想把它整个移植下来做成一个卫衣的图案。对，我刚刚想说这个做的也太艺术了吧。嗯，那是好的，不要再夸我了，我已经知道我有多厉害了，谢谢大家。然后那么呢，今天其实我跟我们小虎我知道我咳的一声显示我重视，好吗？然后我跟我们哪一部分你究竟能记住？我能记住我还活着哈。然后那个小虎，我们在一起呢搜查了很多，然后我们大概感觉各位就是牙齿跟舌头眼睫毛扎眼睛的感觉，就是说彼此伤害但是又彼此分不开，就是这种感觉，对不对？然后所以说你们每个人都有千丝万缕的联系啊。然后他好像不这么理解。他不这么理解不重要。然后呢刚刚夸完，那么我们现在就要开始每一个人的小访谈了，好吗？好。先来的是我们最期待的何耀耀。何耀耀耀耀耀耀耀。先跟大家说一下，首先呢，我在走道的这个消防栓里面找到了凶器。凶器都找到，一把带血的锤子，就在消防栓里面。但是它因为在通道里面，在公共区域，所以呢，大家都是嫌疑人。啊，我愿意呈上给我们侦探。谢谢您，嗯。对，给侦探看一眼。有。对，你是侦探，我是助理啊，我看一眼锤子，对不对？没错吧？嗯，很厉害啊。与此同时呢，去到欧的房间。首先呢，我们必须要承认，我们的欧呢不是看上去优秀而已，他是真的，他是真的优秀。哦，哎呦，卖过多少房啊？他以700分的高分考进了清华大学，总分多少啊？总分701。有这么有灵有灵？扣那一分是怕他骄傲。然后呢，他也说他一直是美好未来房地产公司的销售天花板，但事实上呢，去到他的房间，种种的这个迹象就表明，她是一个很有压力的、很窘迫的一个女孩。为什么？因为她是富家母，一家老小兄弟姐妹啊，都是她来供的，她的压力就是没有钱。但是呢，他在去年的11月11日，他双十一不去京东参加活动，他去买了房，就给他带来了100万的房贷。他买的房呢是在今年的8月份交房，这就解释了为什么现在还住在我们这儿的原因，就是他的房还没交。哦。然后呢，我们知道都有个特点呢，就是他一直会带着一个蝴蝶发卡。嗯。就像你看到一样，今天他就没有带。什么破梗？在他的手机里面有一个社交软件的 ID， 嚯，
这个 ID 呢就是 butterfly， 而且还有蝴蝶的这个图案，嗯，所以你 butterfly 就是你，对不对？对，其实我就是喜欢蝴蝶，羡慕蝴蝶可以自由的飞翔，可以脱离这个家庭。我为什么这么努力拼命的学习考好的成绩，就是为了让自己出人头地，然后想摆脱这个家庭。嗯，因为我的家庭给我很大的负担，我是销售冠军哎，然后到现在我请大家喝奶茶我都不能买自己那一杯，所以呢这个事情会让我觉得我很压抑，那就造成我为什么要来这里，我失眠，我焦虑，我睡不着。所以他必须每天汲汲营营的去为自己的几两碎银在打拼。所以呢他现在是一个不能飞的蝴蝶，对吧？那就是个毛毛虫。然后他在但是在你们俩烦死了。那请问秀秀这个事情是怎么回事？因为我是母胎 solo 嘛，我跟吴比田就是闺蜜，然后她就跟我说，她说你到现在你都拼命工作都没有谈过恋爱，你是应该去认识更多的人啊，去社交网站啊，她就给我推荐了这个。我聊一聊我也觉得很无聊，就后来就没有再聊了。来自最近的压力是家里人要逼我回去相亲了。对，说你要是在大城市再混不出什么来，你就回来嫁了吧。还混不出什么来了，还不行。我觉得我的人生要为我自己做主，我不可能愿意回家相亲嘛。所以我都在打拼那么久了，我就觉得我要跟家里立个誓，说我必须要在这个地方拥有一片属于我自己的天地，所以我要买房子。与此同时呢，他的电脑里面呢还有一个压缩文件，这个压缩文件呢写的是让他揪心的一个数字，我以为是100万，就没想到他还有四张卡，这四张卡呢加起来呢他现在是有140万的亏空。我的天。所以呢把140万打进去之后呢，就打开了他的电脑里面的一个秘密文件夹，这个文件夹就把他和我们今天的死者侦房主的命运结合了起来。待会儿我们再来听一看这个里面到底是什么啊？我们接下来就在说它和天台公寓的关系。它不仅仅只是天台公寓的一个简单的租户，它要来拿下张总。拿下张？他欠了140万，还要买下整个公寓啊？何来的道理？咋买啊？接着贷，接着买。这是来自 CEO James 给 Olivia 的一封邮件。由你主导的天台公寓收购项目迟迟未有进展，导致总公司美好中心发展规划无限延期，造成了严重亏损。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这个天台公寓是这个美好未来房产中心发展规划中间的一个很重要的步骤。我不知道他是要把我们挖了就盖个新的楼呢，还是说他要把我们这个楼纳入到他的这个发展中心里面去。总之他必须要把这个楼买下来，而且呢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为什么？因为要求他在今年2月15号以前以低于3000万的价格把这个公寓收购下来。以我对我市的房地产价格的了解，我觉得3000万呢把整栋公寓买下来，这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除非这里有命案发生，这是个凶宅。什么？哦，所以说 GGS 是鬼故事的意思，对不对？ GGS 鬼故事，它是这么翻译过来的。哦，都在这儿呢啊！这是我见过最牛的侦探，明察秋毫，瞎掰了一堆了啊！反正总能套进去啊！怎么会有这么聪慧之人？世界上，你要不要继续听点鬼故事呢？然后我们就听一下他为了收购这个天台公寓做了什么啊？是一段录音。你好，请问贵公司的营销能力？我们办事你放一亿个心，这件事如果我们秒秒秒营销公司都搞不定，那全行业就没有一家公司能搞定了。好，你们得抓紧时间，对，一定要给我搞臭天台公寓，用最火的营销号，最毒辣的手段，给住户下药。这个点我觉得一定能上热搜。没问题，包您满意。我们老板他真的 PUA 了我。
就是跟我说你是我们公司的这个销售冠军，你怎么可能拿不下这个东西呢？拿下它我会有很大的回扣。对，300万奖金。对，因为我贷款买了房子嘛，然后我很迫切需要这一笔提成，所以我就找那个真楼主跟他说你把这个卖了吧。但他跟我说我不可以卖，因为这个楼对我来讲很重要啊。他不愿意卖那我怎么办呢？我也是被迫无奈，我只能想办法。我就想到了说黑他。对，找水军去黑他啊。所以你只是说你有这么一个举动，就是你找水军要黑这个天台公寓，或者说你要搞臭他，不管那个事情是不是真的。对，你要把这个影响扩大，对不对？对。这是他的第一个方法。我们再说一些风月，说一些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好吗？哎，来了，就爱听这个小粉红、哦、终于到重点终于到重点。首先我们来说一下Oh my god 和张的关系。张，你们俩还有关系？你们俩还有宝七个哇哇不七哇哇哦？你们两个人会不会有八七个哇哇不七哇哇哦？我们有什么关系啊？哎，所有人都吃惊，你不能吃惊。我在现场找到了一个盒子，里面有4张好闺蜜的照片。就是欧跟吴比田的合影，然后这4张照片每一张在角落里面还有一个男人。啊！我偷拍？不是，是这个男人不知道他被拍进去了，他一直在这个两个女孩的附近出没，尾随观察。哇！好。是张修修，他一直在你们的肩头、你们的背后、你们的脑后，他在跟着谁？你在干什么？我在做修修的事情。修修啊！修修的事情被发现了，鬼鬼祟祟是不是？鬼鬼祟祟来了 ，GGSS， 鬼鬼祟祟，鬼鬼祟祟。首先 ，O， 这个照片发现在你的房间里，你知不知道你的每一张合影后面都有一个人张？我知道，你知道对不对？因为他自己看过嘛，肯定。我也是后来看到照片之后才发现的。然后你有没有去追这件事？有。有追到什么吗？有。我发现了张修修跟踪我们。嗯。然后我就去找了他。嗯。就因为他偷窥这件事情被我发现了，他只能给我一点好处。然后我就想，就是在他那挖到这栋楼有什么漏洞，哦，对，我好去黑那个楼主。嗯，我待会儿有证据。哦，好。在你的沙发底下，把整个沙发翻出来之后，才能找到一个折起来的纸条。嚯，这个里面是一个拍卖的记录，看起来是一幅画，最后是50000元竞拍成功。最后呢，是一个叫傻瓜采买020401的人把它拍下来，后面用红笔注了一个解释，竟然是他。他，所以这是谁给你买了一个啥东西吗？还是有人抢了你想要的这幅画？我被骗了。你被骗了？你已经欠这么多钱，你还要花冤枉钱？本来想投资是吧？对。哦，就投资投错了，他就，这是雪上加霜一件事儿，对吧？对，真楼主跟我说，你知道吗？现在有一个这种数字化、虚拟的数字化是非常挣钱的，你可以买它，然后很快就卖出去，可以变现，可以挣很多钱。我就听了他的，结果就买了，哎，真的很快就挣到钱。后来我又付上了很多债，去买了这些画，后来就发现卖不出去了，我就发现了是他。在搞鬼，他在骗我。哦，那你怎么骗他？是这样的，就是这个仔细看呢，是有很多人在竞价，但是呢，所有这些人的名字后面都有一个后缀，叫逗你玩20401，猜我是谁2401，然后傻瓜才买20401，
等于就是之前他给他看到有一些竞拍成功的这个案例，后来发现都是这个人自己在演这出戏，所以他才发现的，对吧？嗯。哎，这个 ID 为什么是确定是真的？他是生日，4月1号。刚才我们讲为什么我们说如果这个里面发生命案会不会房价会跌啊，这个可能好像听起来有点过分的激进或者是残忍，但事实上呢，其实我们欧还是有另一层杀机的，就是在他的电脑里面用他所有的欠的钱作为密码打开了一个压缩文件之后，我们听到了一段录音，这个录音呢是甄楼主的声音，我们听一下录到了什么。又是他，这个该死的欧好房竟然还在查我，我一定要杀了他。这该死的欧好房居然还在查我，我一定要杀了他。这不是一个简单的造成一个凶杀案，导致这个房成为凶宅降价的一件事情，而是它里面有自保和要救自己的一个动机了。要救。我有问题，最后问一下你。今天上午的11点钟的时候，你打了一个10分钟的视频电话，跟你的 CEO James， 是关于什么的？我就是跟他说这个公寓有可能，跟他汇报工作，视频了10分钟。对，11点是吧？11点到11点10分。对。哎，但是你之前说你出去办了点事儿，我是10点40出去办了点事，然后11点又回来打了电话。对。10点40把人杀了，20分钟回去跟老板说这事儿成了。就你现在等于有两个可能，一个可能就是他害过你，对，另外还有一点就是他发现了你，对，他说他要杀了你嘛，对。我跟你说，刚才在欣赏我们这个何耀说他的整个这个搜查的过程，我就感觉我之前去搜查感觉只是路过而已，人家那个才叫搜查。我还有一些保留，还有一些保留，你看，因为我还去了魏的房间，还有翻场，哎，待会儿还有翻场。那么下边就来到我们无比甜 Unbelievable Sugar Sweetie 来。什么？这一连串都是什么事？我在干嘛？来吧，你说你的吧。我只去了耀耀的房间。耀，首先一进去呢，我会发现有一个破碎的花瓶，还有一个相框。啊，这个相框里边呢是这张照片，我觉得应该是他的家庭，有耀耀，有他的老婆，还有他的孩子。就是这个重要的东西被打破了，是吧？对，我的全家福被打破了。其实这个我说句心里话，我个人觉得我的情绪非常的容易波动，因为它只是一个相框在地上裂开了。这是你的痛点。对，这是我痛点，我一下就怒了。然后在这个相片的背面，全是一些就非常痛苦的、非常思念的歌词。想念是会呼吸的痛，想念是会呼吸的痛，思念是一种病，思念是一种病，睁眼是乖乖，闭眼是乖乖。这歌怎么唱啊？摸着你的照片说不出拜拜，这我知道，因为这是杜海涛的材料。哦，就那个是吧？睁眼是乖乖，闭眼是乖乖，摸着你，这是一个歌，说不出拜拜，因为这是他的材料。这首歌这个旋律图呀给的，那年的大伙儿都倒晕吧，睁眼是乖乖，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你们就这样离去，你们。就这样离去，从此我再也没有快乐起来的理由。果然是主持人啊，哇！这是这个照片后边，就是说明好像这个会议是挺痛苦的。关于这张照片，然后接下来呢，我就看到了两张这个医学上的证明。一张呢是7岁的小朋友乖乖，他是大脑缺氧已经去世了，然后还有一个叫一枝花，37岁，现在是一个植物人的状态。
所以我猜测会不会乖乖是耀耀的小朋友，一枝花是他的老婆。对，是我的妻子和我的小孩。这个就是那天呢，我太太希望我去接小孩，因为那天有大暴雨，然后呢我因为离不开工作岗位，所以我就跟太太说，我说你去吧。然后因为下雨下太大了，所以呢他们决定坐公共交通工具，但是万没想到那天的雨大到就是发生意外，所以呢小孩前面写的是一个缺氧词的，然后太太是植物人。啊，对，是这样一个情况。这个是我的一个噩梦的开始。之前我是一个神职右手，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医生，但是所谓的沉迷于工作，其实就导致了我对家庭的疏忽。所以我的太太跟我的小孩的遭遇，我觉得就是我的错，所以我一直非常难过。可是你也在救人啊。那是我的工作，但是我对于家人的亏欠是我永远没有办法弥补的。然后我再顺便说一下，你看到那个碎的花瓶，就是因为其实今天早上他喝完那个醒酒茶起来就不小心打碎了我的全家福，我当时一下就炸了，因为我其实也是宿醉之后我也没有很清醒，所以我抄起一个花瓶就砸了他。哦，所以他额头上那个伤就是那个打碎的花瓶。对，这样。然后我也看到了这个四张汇款单，银行转账从2019年一直到今年，是都是给这个 MG 疗养院的，每年呢费用是285万。就是耀耀每年都会给这个一枝花汇这个治疗的这个钱。因为刚才欧说他有找这个报纸来写这个公寓里的一些事情，那么在耀耀的房间有一张这样的新闻：丧心病狂，我们这个楼里实际为空巢的地狱，无良的老板竟然下药给客人。他说发现这个老板私藏的这个睡得贼好的药，如果你长期的服用的话，可以导致人的这个精神错乱。但是呢耀耀自己把这个药画了一个圈，然后在旁边打了个问号，上面标的是吃早药丸。那这是什么用呢？解药吗？是这样的，吃早药丸和睡得贼好是两个不同方向的药。睡得贼好是让你睡，就治疗失眠的；吃早药丸呢是就提高这个人的兴奋度，就是让这个人可以精神一点。所以这两个药呢，它其实作用是相反的。我为什么画出一个圈来？是因为那个药瓶子它上面写的睡得贼好，对不对？可是睡得贼好不是蓝色粉末，只有吃早药丸是蓝色粉末。也就是说在这个真楼主的睡得贼好这个瓶子里面装的其实是吃早药丸的药。这个很可怕。比如说如果我想要睡觉，我就是因为睡不好我快死了，然后他说我给你吃一个睡得贼好，就越吃越兴奋，越吃越兴奋，越吃越睡不着。因为我以我的常识，我觉得不对。这个说明什么？就算他没有给别人滥用药，他也换了药。但是这个是一个胶囊药物，对吧？对。所以他是替换了胶囊里边的粉末，你不打开胶囊检查，你都不知道里边被换了。对。所以呢，我还因为这件事情去质问了甄，结果甄说你不要管。这是有人在诬陷我，要搞我们公寓。然后就是我又发现了两张这个聊天的截图。衣服的兜里不会藏着什么吧？哦，手机。都是何耀耀跟甄楼主的。第一张是2031年10月16号，楼主说明天给我准备一个疗程的睡得贼好和吃早药丸，然后说你那些事情我可是全都知道的，准备好就没事了。这里边有个信息点，就是你的那些事情都知道，那我们就具体不知道他指的是什么事情了。第二章是31年11月17号，甄楼主说明天再给我准备三个疗程的睡得贼好和吃早药丸给我。他们老叫你准备药啊。是这样的，这两个药并不是随随便便到哪儿都可以买到的。
那么对于我来讲，我为什么会看到这个报道这么紧张和这么敏感，就是因为这个药很有可能是我是出口。是你开的。我原来觉得最再不济就是他是不是老在吃，或者我甚至也想过有没有可能他在给别人吃这个药。但是呢，当我看到他在换这个药的时候，我觉得事情可能真的没有那么简单。所以这也是我开始对他产生很大的怀疑的原因。另外还有一点，我确实是有把柄握在他的手上。然后就是我又发现了两张照片，一张是可以就是证明昨天晚上这个张秋秋确实是跟何耀耀在喝酒，因为在2月9号的晚上11点，这个他们有一个通话，这个就跟开场你们的时间线完全吻合。还有一张比较重要的是2月10号的上午10点半，何耀耀跟甄楼主有了一通30秒的这个通话。说什么了？他找我办事情，开药。我当时跟他说我在忙，啊，你放心，我会把事情办好，大概是这样一个意思。因为当时我在干嘛，你知道吗？当时正在手忙脚乱，家里突然倒下了血泊当中的一个男人，在处理这个男人。你不是妙手一就好了吗？因为当时我也有点慌乱，因为我也没有想到，所以那个时候正手忙脚乱在处理这件事情。明白，当时不理智。现在问题在于杀鸡呢，他有把柄在他手上。我不是把柄，我是要保护大家，因为我觉得他在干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你已经想杀他了是吗？我肯定呀。所以现在目前我们现在这些人里头，只有您相对是知道就是那个药瓶儿。目前可以讲这里面对药最懂的，对，只有您啊。而且见过这个药瓶的，貌似目前只有他。因为他叫，因为我叫何幺幺。Drag a hole, drag a river 啊。这就是我找到的。那么下边就到了我最感兴趣的一个人，他叫做微点机。微点机，精他的感情生活非常精彩，你们都要小心了。我要感受他的魅力。但是我从不靠颜值吃饭 ，OK， 是有实力的。我去了羞羞的房间，羞羞，发现了他很多羞羞的事情。首先，他是一个有案底的男人。啊，有案底啊！通过他的一个手机里面发现，很多 HR 给他发了信息，不好进公司，说面试结果通知，我们公司本来就不好进，更不会接纳有案底的人。然后包括 Z 地产呀，换个公司呀，都是拒绝了他的这个应聘，说明他是一个有故事的人。就是之前蹲过是不是？做过，犯过错，受到过惩罚。哎呦喂！哎，那你之前是因为什么进去了？接着，修修来这2个月了，对吧？但是呢，没有拿到一分钱。这2个月的工资单，基本工资是零，加班是零，合计当然也是零。为什么？所以我觉得他来这儿肯定不是图钱的，那他就另有所图。后来我又发现了一个天台公寓的宣传册，有宣传公寓的一些文字，当然也有我们 GGS Club 的合影。哦，这个很重要。来，这个给我写看看，你啊，这是你们 GGS 的合影啊。我就觉得他保存这个杂志的原因，有可能就是他来我们公寓工作的目的，就是他要么是为了这个公寓而来，要么就是为了 GGS Club 的某一位成员而来，对吧？哦，跟踪我们来的。哎，你说的真的一点都没错，马上就有一种面墙的这个跟踪的照片。面墙的。
这个照片其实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啊，但是每一张照片都是带了前景的，就是说镜头是被一些东西遮挡住的啊，就说明他是偷拍。都拍谁啦？都拍的这个主角呢不是你，是我们的吴比田。是我？是你啊。我这么大魅力，赢了。感受一下，感受一下。你看这姐妹，是我闺蜜。看上我哪一点了？看上你收敛一点。开玩笑，开玩笑。哎，等一下，你要不要问一下他多大？你多大？再见。还行，45还行，不合适，不合适，不合适。吴比田呢？你23，我才23，对，当然我才23。他45，那你是他女儿啊？不是，怎么会是女儿？我姓吴，他姓张，我怎么能是他女儿呢？好，用证据说话，来来来来，我就觉得这肯定是修修来我们天台公寓的目的嘛，就是他可能是为了这个吴比田来的。然后另外呢，我发现了这个修修他有很多的维修记录，他真的去帮很多人家去维修过，然后修的最多的是真楼主的家，所以我觉得这个楼你应该是最熟悉的。那可以这么说，因为你们只是住户，我是负责维修的人，所以说所有的公共空间都是我的空间啊，包括我肯定还有工作人员的通道啊等等等等，这些都是有的。然后接下来我就发现，哎，他有点想把这个水搅浑的嫌疑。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他一方面趁职务之便帮欧好房找到了天台公寓消防检测报告不合格的证明，帮我找了这个天台公寓的一些漏洞。嗯，这是他发给欧好房的。然后另外一方面他又把欧好房造谣的事情发给了真楼主，说我查了一下，最有可能造谣的人是欧好房。前几天我发现欧好房惊慌地从你办公室走出来，昨天就有了这个新闻，就是那个丧心病狂空巢者天堂，实为空巢者地狱，无良老板下药给顾客。原来是你发给他的，不然他怎么会知道我在查他？你是什么样的一个人呢？你为什么要在中间从中作梗？对，都45了都。这跟年纪有什么关系？不知道。你为什么？这里面我要说的一点就是，是欧好房先找到我的，他以为掌握了我的秘密，让我去为他做事，拍一些消防隐患的照片。但我拍这张照片的时候，我完全没有意识到那个药的问题，那个药只是随便拍到的，重点在上面这个消防隐患。我以为就此就结束了，没想到我另外一个秘密又被楼主发现了。然后我又要哀求他两头躲啊，所以他就说那你打白工吧。哦，所以我没有任何目的，我没有想把水搅浑，因为对于我来说我只有一个绝对的诉求，就是我无论如何不能被赶走。然后我又发现了一个熟悉的陌生人，这个人叫做萨时庄。萨萨他也在天台公寓的物业中心的工作证，在这个我们的修修的房间里，另外还有一张萨时庄的全家福。我只知道这是萨时庄曾经住过的房间啊。你看，我把全家福当做了一个我的宝贝，萨先生把他全家福搬家的时候没拿走。你看，就留这儿了啊，留给这片土地啊，说明家还在这儿。对，我在这个死者的家还发现一些东西，然后等到时候讲到死者这一趴，我再补充吧。好。
你有怀疑的对象吗？我再听一下其他人的。好，好吧。好，所以杀鸡是，他还没有那么准确，他的东西有点少。行，只是至少知道他知道了他的一些秘密被楼主知道了，而且他为什么而来的？嗯，他跟吴比田的关系哈，嗯，还存疑。对。我这一部分主要负责的是我的闺蜜吴比田的房间。来喽。2032年2月9号下午3点钟，你跟昨天对有一个电话，因为他跟我说第二天要有大家的聚会，他让我做甜点。哦，这样我们大家都知道。对，跟大记者说一下，今天中午12点，我们 GGS 会有一个聚会。对。这是我们大家都有共通知道的一个约定，我不知道张修修知不知道。我不知道。你不是我们对对对，然后他3点告诉我，让我第二天早上10点半，然后上楼给他送上去。案发现场我们大家都有看了一下，这个部分是我找到的一个在脏衣楼里面的一条裤子，这个裤子上面有蛋糕的这个奶油，然后这蛋糕也是扔在垃圾桶的。这是你做的？对，因为我早上给他送蛋糕的时候不小心把一个蛋糕撒到了他的裤子上，就是证明他10点半真的去到了现场。对，是10点34到的。然后吴雨田是一个非常热爱生活的女孩子，喜欢甜点，喜欢宠物。我有一个很重要的发现，是在吴比田的手机里面跟侦楼主的所有通话和所有信息。这么多通话啊？信息都是你怎么不在家，你在哪儿，那边说我在超市买食材，真的吗，打个卡。然后他就说啊，我在跟欧好房逛街啊，我在遛狗啊，我在吃甜品啊，所有的时间都要跟他汇报。然后呢，他的通讯录里面，我跟他那么好关系，他都没有我的电话联络方式，只有侦楼主一个人。这个部分充分的能显示出这个侦楼主是一个控制欲极强的，有极度的精神 PUA 他的这样一个人。然后呢，他有很多的糖纸，写了他有病，这次我原谅他，他简直是个疯子，就我想离开他。都是你在糖纸上写的这些话，因为他是一个控制欲极强的人，而且性格情绪非常的不稳定。如果他发现我跟别人去接触或者怎么样的话，他就会打我。啊，家暴啊？对。我会用吃糖来缓解我个人不好的情绪，这个是我解压的方式。这个是你跟魏点击在一起的这个照片，就是因为这个，对不对？对，魏点击帮我拍了一个探店的 vlog， 他可能就误会了一些什么，然后他就把我打了一顿。然后我就写了说他有病，怎么这次我原谅他。对，第二天呢刚好他又碰到了魏点击，又打了我，他莫名其妙就把他打了一顿。哇，这人可以，身体不错呀。这时候队长，这时候队长啊。啊，然后我一看，我就觉得这个人真是疯了。那你不可以离开他吗？因为我是一个从小特别孤单的人，非常没有安全感，所以我一直渴望被爱，我希望能找到自己的依靠。他打我，但是我还是觉得他是爱我的。明白。然后这张照片，请问，哎，照片里的人后面这是你对不对？啊，对对对。然后这三个是，因为我的爸爸跟妈妈分开了，在我小的时候。然后这个是我妈妈后来组的家庭。这是继父啊，这继父，那个是新出生的弟弟。因为弟弟的出生，我就觉得我的爱又被夺走了。所以你觉得你小时候就很孤独？对，我一直很孤独，然后心情很不好，我也觉得没有人在乎我。嗯。这
就是未点击跟你的关系是不是有一点点不可告人？因为这个明信片是不是他寄给你的？明信片是我去年冬天看过的风景。如果生活让你难过，可以去看看精彩的世界。新年快乐！啊，他是有寄给我。然后你有一张机票是撕掉的，没有去的，是吧？你这是要去哪里？其实就是因为我跟他是好朋友，他也多鼓励我说你要出去多走走，这样可以让心情变得更好。真的吗？啊，对啊。哎，那可是我们这边为什么会有更露骨的话？还有更露骨？对，他会说跟你在一起看的云都是心情的。不，我那个是自己写给自己的，没有发给他。你不知道他在爱着你，他在爱着你，他在爱着你。你也爱我。哇！那这里边，那您呢？那您呢？不要轻易爱上我。我只能说，你有我想占有的东西。天呀，我拿的是什么剧本？大女主啊！哇，女一呀、啊！情感线这么丰富，不要早着急给自己定性，先把你的杀机浮现出来。啊啊！他家暴已经是杀机其中之一啊。然后你平时还有一些这样的东西，就是，防狼喷雾啊，防狼帮手，嗡嗡嗡报警器，防狼喷雾，防狼甩棍，就是我觉得好像总有人跟着我。那到底跟你的人是？啊啊！我用来保护防你的，防你的，都是我的狼啊，狼啊狼。有一个讯息，关于狗狗的真相。今天你会死，都怪你的主人。他这辈子都别想离开我。祝他生日快乐。什么意思？他把你的宠物狗狗给杀了，对不对？对。这很重要哎。因为这个狗狗是我从小唯一的伙伴。他发现了我想走，因为他看到了机票，他就想说把所有我有依赖的东西都解决掉，这样我就只能依赖他，我就不会走了。所以这是他非常变态的地方。咚！这些就是我搜到的，侦探。无比甜的杀鸡就是属于家暴，杀宠物。打朋友，金主任就该死，我们救他干吧？救他干？他应该死三次，死三次都死少了，我跟你说。你不要用这种方式把这个杀人扣到我的头上，你怎么可以这样？侦探，我理解你的善心，感谢，但是人不是，跟我没有关系。哎，他什么时候开始打你啊？有一个事情，然后他发现了之后就很不爽。是不是因为那次你说你在跟欧好房的逛街？对，对不对？你骗了他。对。实际上他去见他了。没有，我没有见他，我没有见他。说谁呢你？我大概先讲一下真楼主。首先他是一个怀有建筑梦想的一个孩子啊。他这个图里面有两张图，这是空巢之家的一个有灯和没灯，以及是未完成版和完成版的一个样子。上面分别写着空巢之家灯叹号爸爸我会努力的。然后第二张是整夜有光，妈妈应该也能找到吧，我一定会守在这里等妈妈回来。感觉真楼主也是失去了自己的父母的，或者说我觉得更像是空巢之家的这个建筑是他要完成爸爸没有完成的一个梦想，然后呢妈妈可能离开了，所以呢他想要
这里整夜有灯，然后等着妈妈回来，好像这样一种感觉。但是啊，在他的电脑里面找到了这样的一个视频，是一个行车记录仪，发生在2007年12月20号。你快接电话！我不接。怎么了？怎么不接？你快接啊！我不接。你来了是不敢接吗？爸爸妈妈，你们别吵了。基本的内容就是，懂了，一个男的一直在跟那个女的催，你快接他的电话。接电话呀！然后在争执中，这辆车啪撞了，撞了之后的结果是什么样的？我们暂时还不知道定论啊。很有可能会有人员的伤亡。嗯，这样的事情会在五岁的小孩的心中留下一个阴影。我现在顺着讲一下吧，真楼主他为什么控制欲这么强？嗯，因为他从小就被人抛弃，他已经被抛弃怕了。出了车祸之后嘛，我觉得很有可能是他爸爸去世了，但是妈妈没有去世，他的妈妈呢就把他送进了 M 市的孤儿院。对，他不是说等待妈妈回来吗？那个天台。这张图背后写着妈妈让我在这儿等他。这是2008年1月16号车祸之后的。对，然后他又画了一个孤儿院的小朋友都欺负他，然后他写着讨厌欺负我的人，但是又遇到了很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他说我不是一个人了。然后呢他说中秋节的那天，你是幻灯片是吧？怎么这么多呀？中秋节的那天他的小伙伴被其他的家庭给领养了，所以他又变成一个人了，所以他不停的孤单，不停的被抛弃。他孤单的原因是什么呢？是因为他有病。哦，他有偏执人格障碍。嗯，12年，其实他也蛮可怜的。我的猜测，他对于吴比田的这种态度，包括他理解我们每个人跟他的关系的时候，会非常的偏执的一个角度。对，然后每个人点都不一样，我暂时还没有完全想清楚啊。但是为的这个应该比较好理解。他2031年10月4日找小黑屋调查了为的，他叫魏点基，2008年12月出生。嗯，妈妈爱会来，爸爸魏呆呆一直在国外上学，是一名探店博主。其实也就是说，大概你的信息是什么啊？被他捕捉到了。然后他调查何耀耀的这一点啊。他在2028年9月18日的一台手术记录单，写的是主刀医生术中突然手抽，意外将开孔位置偏离原位置0.3厘米，致使患者死亡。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医疗事故。然后他调查的结果是，经医院出面和病人家属私了，何耀耀才能保全名誉离开。2028年9月18日做的这台手术，2028年7月20号，何耀耀失去了他的。孩子，这不知道在你的故事，你现在能不能解释这个？可以，就是因为，就是家庭的这一次的突变，给我带来的打击，可能是毁灭性的，所以呢，我犯了一个非常不应该犯的错误，就是我用酒精麻痹自己，导致有的时候我的手会失控的抽动，所以出现了这个重大的失误。我其实没有在做临床，我现在的方向其实在做医药的研究。所以你说的你的那个神之右手是曾经了，是为了自我介绍显得华丽一点。但是其实当我举起这只手的时候，我内心其实是非常鄙夷自己的，因为给另外一个家庭带来了灭顶之灾。我这里面发现了这个侦楼主的手机啊，上面有两个通话记录，很简单。2月10日，也就是今天上午10点半，何耀耀给他通了一个电话，时间是30秒，这些都对得上的。但是到了10点46的时候，虽然这个人不重要，但是我们知道他没有接这个电话。不管他当时是处于搏斗，还是处于昏迷，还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状态里，但是吴比田离开他房间6分钟之后，就已经处在一个不能通电话的一个状态了。
现场有关于他的几种杀人方式的一个补充啊。嗯嗯，首先我们是回到刚才何耀耀说过的这个睡得贼好的这个药，指的是原版的这个睡得贼好这个药啊。嗯，就红色那个。第一，它的表面作用是本品为白色胶囊，内为红色粉末，用于治疗重度失眠。第二，注意事项，因含 X 物质，每日最多服用一至两颗，一次性服用超过十颗会在15分钟后死亡，死亡两小时后死者脖子处会出现紫痕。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尸体上，它其实是干干净净的，它不符合。但是现在也有一个点是在于，因为它也许还没有死过两小时，哎，有这个可能。然后它的下一条警告，红色粉末和含微物质的液体混合暴露在空气中会挥发产生毒气，吸入后会迅速死亡，死亡后死者表面无异常。嗯啊，这两种方式呢，我们在现场都发现了，一个是在他的茶杯的杯口涂抹着大量的红色粉末，他茶倒出来其实是红色的，红色的茶水很明显，杯底也有明显的沉淀，他也知道这个药是什么功效，不可能吞十个胶囊下去，但是这个粉末的量我估计足有十个胶囊的粉末量了，通过口服的方式给他下毒了，等于是啊。然后第二种方式在现场也被发现了，现场有一个那个翻片时钟，而且我拍到了它的底座上，也是在分钟的那边边，就是有浅黄色的液体，底座有那个微物质，但目前还没有找到具体形容含微元素的液体是什么样的，但它注意它的特征，浅黄色。然后在它上面的翻片00分钟发现了红色粉末，也就是说当分针走向00的时候，它抖动会把红色粉末抖落到含微元素的液体中，对，所以它完全就是一个定时毒气炸弹，吸入之后立刻死亡，没有任何特征。00就代表是它是在11点，只能是11点，因为在之前我们都有目击侦楼主的记录啊，12点他们开门了。如果待会儿过了两小时之后，它出现了紫痕，就说明致死的原因是那个红色的那个茶杯，里面的那个茶。还有一个可能就是这个微物质和这个红色药粉直接产生的毒气。嗯，他应该是同一个人，是两遍，是双保险。他要不就那个触发，要不他就喝水，他是两头堵，他是一个人弄的。还有一个可能，红色的钝击伤就是把他打死了，这个也不一定是致死，可以是提前昏迷，昏迷之后也会正常呼吸。如果打晕打成那个样子，他为什么不直接把他打死？太阳穴也拿那个锤子那样，会不会有一个人先打了他，然后这时候旁边有人来了，那人一进来看，哇，他已经被打了，那我还在说救救我。救救我，然后但是说你先喝口水，然后他把那个搁进去，然后他就因为不是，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大家都想让他死，然后所以就可能当时就是就轮流作案，一人一步，是不是把他最后致死，一至三人最少是有一个人可能干了这三件事。哇，那个人好能干哇。然后我这边说一下，咱们现在一个关键点是在于时间线，我们两个人哈，然后再把那个时间线再填补一下啊。嗯，首先有一个2031年的7月25号，咱们侦楼主啊，他说原来车祸时他和爸爸争抢的电话就是他的情夫打来的，难怪他不敢接，我恨，我要杀了那个男人。原来他的妈妈有个情夫，这个是关键的这一天知道的事儿。嗯，刚开始我们那个吴比田说的，你明明是去见男人，还骗我说在跟欧好房在逛街，我最恨出轨的人，引发了他的这个仇恨，要打你的这个行为。对，从那天开始对你特别不好。嗯，10月19号，他说今天我见到他了，我竟然恨不起来，我感觉到了妈妈给我的熟悉的感觉，可能这就是神奇的羁绊吧。神奇的羁绊。
然后最巧的是十九号他的日历上10月19号未点击进群了，所以说他搬来了吗？对啊，10月19号他见的应该是我。对，然后所以我当时说你那个男人，他说他现在明明在见男人。你没看他写的每一页是另外一个事儿吗？他并不是穿在一块儿的事儿，没有穿在一起，对不对？对呀。哎，我错了，还、哎、然后，但是我不自责，好吗？念下去啊。然后呢，他见到了他，我竟然恨不起来。他为什么要恨你呢？然后后来到了2032年1月10号，有几个很神奇的地儿。我当时我才知道是欧房的事儿，是小偷入狱欠钱，那么大能藏哪儿？他入狱欠钱，咱们其中有一个人小偷，第四个人是那么大能藏哪儿？对，哎。但是还有一个最恐怖的事儿，你们都会头皮发凉的，是在于今年的2月1号的时候写下这个日记，说他们就要成为我真正的家人了，只会记得我给他们的快乐记忆，他们再也不会离开我了。 We are family 啊，他有可能今天要让你们集体告别。失忆啊，他是想让我们都死吗？对啊，就再也走不了了。对啊，你们只会记住我给你们的快乐记忆。那肯定不是死啊。那是什么呀？死了就不会记住是快乐记忆了呀。就是停在最快乐的那一刻。然后魏的房间，魏的房间呢有一些东西哈，来，你主要在魏的房间。魏的房间 ，OK。就魏的房间里面有一张唱片，叫《你我的蝶月》。除了这个唱片，还有蝴蝶胸针。这个是一个巧合。没有那个巧合，你也杀不了人啊。就是因为我从小在。国外念书嘛，嗯，然后我就会对昆虫有一些爱好。为什么在国外念书？你是在哪？昆虫国吗？什么这个人？你是在人已经疯了吗？以为会顺理成章，被质疑之后他崩盘了。就是我也记不得是什么时候，我就突然对蝴蝶感兴趣了。你突然间感兴趣？对，所以当我听到就是。欧好房一直带着蝴蝶的发卡的时候，我也是惊呆了，因为我从来也没有拿正眼看过他，是吧？不是，就是我从来也没有注意到这件事情。就是你不认这条感情线，对吗？对。但是你也很好奇，为什么突然有一天你就会对蝴蝶感兴趣了？毛骨悚然，怎么？这个是怎么回事？你手机里面，你有个手机只有一个讯息，就是这个咻咻。之前的社交软件嘛，风靡的时候我就玩了一下，后来我就没玩了。就跟我这个一样。那就你俩有可能是网友交流过一段。但是他没有真正跟谁建立关系啊。对。啊，没有任何的讯息。就今天各种细节总让我感觉有一些很悬的东西我们还没找到，就你。他还有一个什么他十级那个孤独的那个。黑色十月终于远离我去了。其实也是，就是我在上学的时候很孤独，然后回来也孤独，但是突然有一天十月我不是住到这个楼里了吗？啊，然后我加入 GGS 之后，我就遇到了很多志同道合好朋友，啊，我就觉得开心了很多。嗯，看到大家苦闷，我就对就没有那么苦闷了。对，所以我就觉得比自个儿更惨的人一下就开心多了。他的房间里面还有就是有一张 M 市 A 大医院的诊断报告单，上面写：爱回来性别女，神经外科，46岁，该患者出现记忆障碍、记忆衰退症状，只能准确地说出自己的姓名，且记忆中重复出现与丈夫和儿子早年生活的记忆。嗯。
然后诊断结果是阿兹海默病性痴呆啊，然后医生签字是何耀耀。嗯，因为他开药的呀。艾慧来是我的病人啊，对，那个时候我还好，我还是在临床。然后第二年11月24日，艾慧来就去世了。是了，一年之后，只会记得我给他们的快乐记忆，没有这个记忆。哎，我觉得其实有没有可能他已经给你们下毒了，就是你们所有的记忆。其实你看到艾慧来的那个阿兹海默最后的那个提到说，他虽然很多的短期记忆都不记得了，但他反复的提及早年间的婚姻生活和他儿子，就是让他们永远都记住，就是这一段的时光，是这意思吗？他要的就是你们一直记住他想要你们记的东西。我们找到了一张这个档案袋，里面有一个案件的报道，为被邀请到来的同一个月，他的父亲死了。调查出来应该是一个醉酒，一个意外事件，但是，微点击写了一个我不认，他不相信啊，是不相信父亲是会酒驾什么，不相信他是意外。对，因为我的父亲在我的记忆当中不喝酒，是不怎么喝酒的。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我应该回来了，我应该把这件事情弄清楚。所以你查这件事的时候跟我们那个真楼主啊有什么关系吗？有一些关系，因为其实我要调查的最重要的东西就是车里的这个物证，一个是在车里有一张我母亲的照片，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绝版的上头水。上头水我只能从一些就是经销商啊那儿去调查这个绝版的上头水，然后我就发现了一个销售记录，说有人买走了这个唯一的两瓶绝版上头水，而他们的收货地址就在天台公寓。他的房间里面有一个锁的盒子，打开之后里面有三张照片，应该就是他说的这个所谓的证据。一个是这个绝版上头水，它有64%的酒精含量。对，你在哪发现的？然后后来我就住到这个楼里了嘛。哎呀，从哪里下手呢？要不然就从真楼主的房间下手吧。然后我就去报了个班，学了一点这个手艺。开门术。撬门呢？啊，就是可以开打开别人的房间的这个。所以你是那个小偷？哦，也有可能。哦，也有可能。然后一打开门，然后一打开衣柜，我就觉得哇，这个学费没有白交，就是64%。发现了这个绝版的上头水，另外一瓶就在真楼主的衣柜里。对，当我发现这个上头水的时候，旁边就来了脚步声，拿起了锤子，梆叽打。那不是那天没在呢啊，不是那一天。然后我就赶紧溜了嘛。然后在这个里面还有另外的两张照片。一张照片是一个坐在海边的人。然后呢，他的头被撕掉了，所以我们看不出他是谁。我母亲的照片跟我父亲死亡的时候车里的照片一模一样的，在我的父亲的死亡报告里也有。第二次我再找机会去他房间的时候拍到的，还有一张全家福，这是真楼主的全家福，照片头已经撕掉了，是不是？但是在这个照片的备注上面写的是爱会来。哎，会不会他们俩是那个同母异父的兄弟？多大岁数啊？07年发生那个事情，08年再婚之后生下一个小孩，正好就是微点击这么大。不接，原来是不敢接吗？原来他的妈妈有个情妇。微点击2008年12月出生，把他送进了孤儿院，这就是神奇的羁绊。讲一讲，我这样讲一下吧。我的妈妈她跟我爸爸呢是从小青梅竹马的，但是呢爸爸迎来了一个人生的转折点，就是他有机会调去国外工作。在2002年到2007年的一段时间，他俩就突然失联了。这个07年之后呢，爸爸就回国了。在这个2008年的年底，我就出生了。所以刚才对到那个真的事情的时候，我就在想02年到07年我的妈妈跟真好，另外一个也就是真的父亲组成了另外一个家庭。所以你是他的同母异父的弟弟，因为他比我先出生嘛。
所以就是死者在七月份知道了当年母亲没有接的电话是来自情夫，十月份他就找到那个情夫，就是你的父亲，用那瓶酒把他干掉，然后十月份再让你来到这里。我也是这么猜测的。对，想让他来到这里干嘛？他想要复仇的嘛。他说了，他说他今天见到他了之后才发现羁绊是什么样的。对，是亲戚哦。他恨的是你的父亲，但是作为同母异父的兄弟，甄楼主也是很喜欢他的。那他的杀机是什么呢？他的杀父之仇啊。我太没有人性了吧。不要给我装乖巧，你的电脑里面有一个加密的文件夹，解密文件。哦，老李别担心，就算有人在查绝版上头水，也查不到我头上，毕竟已经按照醉驾结案了嘛。我做得很干净，谁让他回来找我妈的？是他该死。因为我发现了这个上头水和这个照片之后，你又去他们家了？哎，是。这开门这学费真没白交。就是因为我现在只有他的这个相关的证据，我没有实锤呀、啊，然后我就去了放录音笔。你不会放了这么大、这么大一个录音笔吧？他说那么大，你藏能藏哪儿？天哪，什么清奇的脑洞？你说的那个叫音响，好吧？放一个机台特别大。你说的是录音棚。1月30号，我回去打开了这个录音的资料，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应该是实锤了。对啊，已经知道他一定是杀我父亲的，所以我第二天就把放在那儿的东西要取走嘛，就我拿两支录音笔去替换，去替换啊，毕竟那是我的私人财产。你还窃听人家钱包的，毕竟那是我的私人财产，这是我的录音笔，很贵的。关键是不能暴露我，万一对吧？既然录都录了，是吧？我还是听一下今天到底录了什么。哎，又录到一个有用的东西，我们听一下他这个另外一段录音，听一下是什么。又是他，这个该死的欧好房竟然还在查我，我一定要杀了他。算了，不杀，反正他要。你把后半句剪掉了，你是觉得后半句没用是吗？还是我想借刀杀人啊？所以是你发给欧的是吗？对，我用一个匿名的邮件发给了欧。发给我。如果这个欧好房知道了侦楼主要杀他，他会不会有可能先下手为强？所以你没有动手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在等他，等他动手。结果一直不动手，你们又开始轮流动手，然后看谁最终。然后我们选在同一个时间，五个人一起动手。我等了10天，他都没有动手。哎呀，他太沉得住气了。一起动手，这绝了。啊，最后一个就是电脑里面发现了一段直播的录屏，视频是有一些疑点。嗯，比如它上面的所有的弹幕全是那么几条翻来覆去在滚。弹幕不就永远是翻来覆去那么几条在滚吗？不然它怎么叫弹幕呢？一模一样。然后有一些抽帧的可能性。诀窍，不存在了。可能啊，你还是不够了解我。我就是我，说活就活。好，说活就活。可能指向说这个其实是预录的伪直播。啊。我觉得这个只是他的一个不在场证明，但我不会因为这个相信他的。最后我要说一个，就是这个睡得贼好，我们翻出来好多瓶子，底下都有这个数字，然后有1、2、3、4、5、6、7、8、9、10，什么唯独第五瓶是没有的。二搜的时候去找这个编号底下为5的啊。好，现在我听起来感觉大家都同意那个杀他的不止一个人，但是最终是他是因为谁而死的这件事儿更重要一些嘛啊。
行，然后现在我们最后就把时间线捋一下吧。好，明白了。我来说吧，我们昨天一晚上都在喝酒，然后起来之后呢，发现他还在沙发上睡着，我就把他叫醒了。这个时候大概10:18，差不多是3分钟泡了个醒酒茶之后，喝完起身的时候把我们的全家福打翻了。这个时候我非常愤怒的拿这个花瓶砸了他，砸他这一刻，我们两个彼此可以作证，就是我们听到《乘风破浪姐姐》成团夜的这个直播当中传来这句话：现在10:25，离下一场的红包雨还有13分钟。哦，现在10:25。然后你10:30又接了个电话，对吧？接了个电话，对，跟楼主又给我打个电话，问我就是他要我办的事儿怎么样了。10:55的时候，我带他去了医院。所以张秀秀是惊醒的时间就是18分醒，25分就开始晕。对 ，OK， 对。但是在10:25至55的半小时，他是完全没。他又是昏迷的。等于25到55中间你干什么？其实他不知道，他不知道，因为他是昏迷，他晕了。对，他晕了。那这个秀秀是符合你的时间线的吗？符合，符合，符合啊，都符合。好嘞，您。我是10:16，我从家里出去，10:34我到了他的家，10:40出来的。我是在10:40左右出门办点事儿，后来我是10:45左右见过甄楼主的。10:45，在他家吗？还是在哪？当时我看到他躺在地上。我以为他死了，然后我就离开了。那我想可能已经有人帮我杀了他吧。你去的时候他头上有被砸吗？我不知道。我10:10-11:30在直播。你这狠，你这非常危险。那个视频能不能实锤你造假？6条弹幕播了半个小时没换过，因为我们不对，他是大 V， 大 V 只要一开播就好多人。还有一件事情特别特别重要，就是小普不是一直关心我直播这件事吗？对，是不是？就是我真心推荐大家，如果买电器的话。一定要去京东买，京东电器直播了不起了，京东电器品质保障哎靠谱，而且他们的售后服务也特别到位，180天只换不修啊，所以这个他不但可以从线上买，也线下也开了很多的京东超体店，我去做过探店，所以买电器就上京东没有错。行了，加油了两位，哎呦喂，加油侦探，一票一票难求啊，来一票难求。怎么着？你觉得？看啊，现在5个人里面，张秀秀是最清白的，就是因为她基本上是处于一个醉酒的一个状态。天天好像感觉她就是说她6分钟，34进去，然后刚才那个欧说的很神奇，是在于她10:45看见那个针已经不好了。欧身上这疑点是就是时间卡的太近了。现在比较倾向的两个人，一个是何，一个是魏。魏实在是莫名其妙，说10:00-11:30他就在直播。然后何的问题就是，他是10:25-10:55，中间另外一个人都是昏迷的。来了，就是他了。来，你把手放过来好吗？有错咱们一块儿摁，手放过来。对，一块摁，来一块摁，好，一块摁，好。可以。哎，这是你，那是我。怎么你也是他们家的呀？好惊悚！我以为你认得出我，但是回避我。我完全不记得。其实这是我录这个节目这么多次，我第一次不是特关心真凶是谁的。爸爸，这不会就是我吧？你是 fly， 好像爱上了这个 fly 男。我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蝴蝶了。你只记得你喜欢蝴蝶，把我们的记忆偷走了。他要把你们所有之前的记忆全部提掉，他的记忆已经被抹掉了。他被谁抹掉了？他是用这个药物来控制你。大剂量的药不知道去哪儿了。哎，第5瓶，朋友们，
你看他有这个药。文文，就是他。你是对药最懂的，就是我。文文，快来。真楼主一直家庭暴力，威胁我的居然是真楼主。你男朋友威胁你？我就是一直怕他们会纠缠我的家人。为了保护我，你就是将计就计。我看到的时候，人已经死了。这个中间完全很有说谎的风险。欧呢是有动机、有时间、也有药，但是他不承认。那为什么相信所有人不相信我呢？就是一个时间差的问题嘛。哎呀，这像个棺材啊！怎么还有一个人呢？他是混混帮，他就是要永远把你们留在他的身边。京东好物来加码，破案神速又潇洒。本节目由首次冠名《大侦探》的京东独家冠名播出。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关注微博官方账号“大侦探”官微，查收节目超多高能瞬间。上微博搜索节目“大侦探”话题页，参与更多精彩互动。感谢首席合作媒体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谈心社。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新闻客户端合作一点资讯、扎克尔、澎湃新闻。案情看不够，上 QQ 阅读探索更多悬疑小说。感谢特别合作探探、百度输入法、 WiFi 万能钥匙、达达快送、智行、百度网盘、网易有道词典、虎牙直播、 YY 直播、智联招聘。感谢媒体支持：中新网、网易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中国青年网、北青网、国际在线、新闻网、中国娱乐网、三六零娱乐、猫扑娱乐红榜、华声在线、新浪湖南、腾讯大江网、大众网、亚洲娱乐网。